我的家族自远古时期就存在，我们名为伏魔一族。老婆婆说道。伏魔一族，楚风眼中的好奇之色更浓，只听这个名字就知道这个家族很不简单了。而后根据老婆婆的讲述，楚风也终于知道伏魔一族的来历。伏魔一族乃是源自远古时期的家族，伏魔一族所修炼的玄功与其他修武者修炼的也是不同。其他修武者所修炼的玄功，其目的乃是为了增强修为，但伏魔一族则是不同。伏魔一族的所修炼的玄功，乃是为了克制妖物与魔物，再加上伏魔一族特殊的血脉之力，便导致伏魔一族在修武者之中可能不是最强大的，但是对于妖兽与魔兽以及凶兽或者天地奇物等特殊物种，却有着克制的作用。尤其是伏魔一族祖辈传下的伏魔咒，那伏魔咒需要伏魔一族运用血脉之力以及伏魔玄功才能施展。老婆婆的孙女论修为远远不如那远古吞天兽，但她孙女能够从远古吞天兽口中将楚风救下来，靠的就是那伏魔咒。由此可以看出这伏魔咒的厉害，毕竟楚风可是亲眼见过远古吞天兽是何等可怕之物的。婆婆，那远古吞天兽是祸害苍生之物吗？楚风问道。当今天下，我修武者统治各地，远古吞天兽以特殊吞噬血脉强横的修武者来修炼，自然是祸害苍生之物。老婆婆说道。那既然远古吞天兽如此可恶，你们伏魔一族又有克制他的力量，为何不将他彻底除掉？楚风问道。彻底除掉？老祖宗他们的确想过对远古吞天兽赶尽杀绝，可后来想了想，远古吞天兽虽以吞噬修武者来进行修炼，但实际上我们修武者不也以炼化天地奇物来进行修炼吗？难道我们修武者是生命，孕育出灵智的天地奇物就不是生命？就算修武者不谈，那些下界之中不能修武的平民百姓，他们所食的家畜就不是生命了吗？就连花草树木也都具有生命。可是天下万物只要能够为我们所用，我们皆是不会手下留情，除了同族相残乃是大忌，修武者便可以掠杀一切。说到底，我们只是捍卫自己的利益罢了。若是站在其他生灵角度，我们修武者又何尝不是可怕的魔物呢？老婆婆说道。是这个道理。楚风不可否认的点了点头。不过这就是世界的残酷性，我们人族弱小的时候也是任由猛兽欺凌的，后来我们学会了修炼，才变得强大，才成了这浩瀚星空中的主人。自古以来都是弱肉强食，这是上天规定的法则，甚至这个法则也是维持万物平衡的法则。既然我们强大了，也有这个资格掌控一切，所以对我们不利的义务就当除掉，这也是没什么不对的，也不必自责。要是我们过于仁慈，那不仅会导致我们灭亡，也会导致其他种类灭亡。过于仁慈可谓害人害己，遵循法则才是真理。可我族的老祖宗说，远古吞天兽它既存在就有它的道理，所以不可赶尽杀绝。当然了，老祖宗他们是不想赶尽杀绝，但到了我们这一代，就算想赶尽杀绝也是做不到了。我们伏魔一族早就落寞了，与远古吞天兽的差距越来越大。虽然我们的伏魔咒依旧能够克制远古吞天兽，但却根本无法除掉它。你看这偌大的家族，也能够想象曾经是多么的昌盛，但如今只有我们祖孙三人了。老婆婆话到此处，竟是一脸的苦笑。她对远古吞天兽似乎并无恨意，但她却非常无奈。她的无奈是在于他们家族的落寞。之后，楚风又与这位老婆婆闲聊了一些，而楚风也是试探性的询问起关于远古时期的事情。毕竟这伏魔一族也是远古时期残留下来的家族，楚风觉得他可能知道关于远古时期的一些线索。只是令楚风失望的是，对于远古时期的事情，老婆婆也并不知晓。她所知道的都是祖辈与她讲述的，可是对于远古时期的事情，她所知道的好像还没有楚风多。楚风至少还知道远古时期有一场劫难，但这位老婆婆却并不知晓。眼见着无法得知更多，又考虑到龙道之可能以为自己死了，正在担心自己，所以为了避免让龙道之担心，楚风便准备离开。一番感谢之后，楚风也是终于开口问道：婆婆，请问哪里有远古传送阵？传送阵当然有，只是年轻人你想去哪里？老婆婆问道。晚辈要去凤仙上界与我朋友会合。楚风如实说道。年轻人，你知道我伏魔一族为何之前纵横天下，可后来却留在了此处，与远古吞天兽成为了宿敌吗？老婆婆问道。其实对于此事，楚风也是有些好奇，于是问道：为何？因为这吞天世界已经与世隔离，不仅外面的人看不到我们，而我们也出不去。你既然进来了，那么你的余生就只能在这里度过了。老婆婆说道。什么？被困住了？婆婆可有破解之法？楚风问道。没有破解之法，我们祖辈武尊境的强者也是有着不少，比我强大的界灵师更是数不胜数，但他们那一辈子都想着如何离开此地，只是可惜却根本找不到破解之法。老婆婆说道。怎么会这样？听闻此话，楚风顿时眉头紧皱。先不说他还要帮助龙道之，若是真的被困到此处，那岂不是说他将与世隔离？莫说见不到昔日的好友，更是这一辈子都见不到他的母亲，见不到他的爷爷了。不行，我一定要离开这里。这是楚风脑海中的第一想法，就是必须离开此地。就算没有办法，他也要想出一个办法才行。不对啊，婆婆，既然出不去，那远古吞天兽是怎么出去的？忽然楚风想到了关键性的问题，这里可不是他自己无意间闯进来的，而是他被远古吞天兽抓进来的呀。但远古吞天兽本身就是此地之物，他既然都能出去，就说明有出去的办法才对。不要与远古吞天兽比，你也不想一想，这里叫做什么？这里可是吞天世界，这里本就是远古吞天兽的领地。老婆婆说道。但既然那远古吞天兽能出去，我们就一定可以出去，至少还是有办法的。楚风说道。可是对于楚风的话，老婆婆却是摇了摇头。
年轻人，既然进来了，就放下以前的一切，在这里重新开始你的生活吧，不要想着出去了，因为怎么想都是徒劳的，你根本找不到离开的办法。说这话的同时，老婆婆便背着双手向外走去。奶奶！可就在此时，一道女子的声音忽然自店外传来，紧接着一道倩影也是从天而降，落到了这大殿的门前。因为店门本就是开着的，所以楚风能够清楚地看到这名女子的容貌，清澈的眼眸，精致的五官，就连身姿曲线也是近乎完美。此女极美，简直无可挑剔，根本不像世间该有的女子。尤其是她身穿一袭白色长裙，从虚空之上落在地面的瞬间，裙摆舞动，宛如仙女降临。不是宛如，因为她就是仙女，那等不食人间烟火般的气质，绝对不是凡间之物。这等容貌，又何止倾国倾城？虽没有一丝妩媚，但却也完全可以迷惑众生。楚风自下界一路走来，美女见过无数，可看到这名女子的时候，还是被其所深深吸引。此等美女的确少见，她是那种脱离世俗的美，是真的如仙子一般的女子。丑八怪，你回来了。那老婆婆看着那名美丽的女子说道。丑八怪，这位难道就是老婆婆说的那个奇丑无比的孙女？楚风大为吃惊。奶奶，你怎么又说人家丑？那些外面的人可都夸我是仙女。那女子说道。仙女？你奶奶我年轻的时候那才叫仙女，你这叫奇丑无比，以后少出去给我丢人啊！老婆婆一脸鄙夷地对那名女子说道，并且她还不像是开玩笑，而是说得非常认真。这让楚风知道了，原来不是老婆婆的孙女奇丑无比，而是老婆婆的对美和丑的判断有问题啊。不过对于这种情况，那名女子显然已经习惯了，所以她并未在意，而是看向楚风，嫣然一笑。什么时候醒的呀？刚刚苏醒，多谢姑娘出手相助。楚风抱拳说道。你别客气，我叫做伏魔仙儿，你叫什么？那伏魔仙儿问道。我叫楚风。楚风回道。楚风，这名字不错呀。楚风啊，你先在这里等一下，我有话与我奶奶说。伏魔仙儿此话说完，便来到老婆婆身旁，是想带着老婆婆离开此地。可那老婆婆却甩开了伏魔仙儿的手，且说道，有什么话直接说吧。奶奶，是关于我哥的。伏魔仙儿说这话的时候，还看了楚风一眼。我先回避一下。楚风毕竟是明事理的人，眼见伏魔仙儿是有机密的事情要谈，便自己起身准备离开。不用。可谁成想，那老婆婆却抓住了楚风，示意楚风不必离开。丑八怪，有什么话你就直接说吧。老婆婆又对伏魔仙儿说道。奶奶，我已经打探到我哥的消息了，我哥他被幽冥冰殿的人困住了，需要龙纹级圣袍界灵师才能破开封锁，您若要不出手，我哥就死定了。伏魔仙儿说道。我告诉过你们两个多少次了，不要离开封印领地，你们两个偏不听，你哥更是，他没事出去乱晃也就算了，找幽冥冰殿的麻烦做什么？这不是找死吗？如今被困，这也是他咎由自取，我是不会救他的。老婆婆说道。奶奶，我哥可是您的亲孙子啊，他可是我伏魔一族的继承人，而他现在还没有子嗣呢，若是他死了，我伏魔一族可就断了香火了。伏魔仙儿有些着急了。你们两个如此不争气，我伏魔一族的香火早就断了，不要再提你哥的事了，若是再提，我就把你关起来。可谁成想，那老婆婆不仅没有心软，反而变得非常生气，随后御空而起，就离开了此地。奶奶，那伏魔仙儿没有追，反而是一脸的无奈。你哥被困在什么地方了？楚风上前问道。幽冥冰殿的禁地。伏魔仙儿说道。圣袍界灵师就能救你哥哥？楚风问道。要龙纹级圣袍才行。伏魔仙儿说道。那走吧，我应该能帮上忙。楚风说道。伏魔仙儿用诧异的目光看着楚风，别闹了，看你年龄还没我大呢，我们都是小辈，怎么可能达他入龙纹级圣袍？伏魔仙儿并不相信楚风说的话，看来我只能靠我自己了。伏魔仙儿说话间便御空而起，准备离开此地，而他的速度很快。楚风惊愕地发现，他身为一个小辈，竟然拥有至尊境的修为，虽只是一品至尊，但小辈之中拥有这个境界已是非常厉害。见状，楚风也是御空而起，跟了过去。楚风看得出来，这伏魔仙儿很关心他哥哥的生死，而楚风本就欠他人情，若能帮忙，自然不会袖手旁观。你既然追得上我，而见楚风追了上来，伏魔仙儿则很是诧异。我虽修为不如你，但我毕竟是龙纹级圣袍界灵师，还是拥有堪比至尊境的力量的。楚风说话间，体内便释放出了结界之力。看到那涌动着龙纹的结界之力，伏魔仙儿惊讶的嘴巴都张开了。你竟然真的是龙纹级圣袍界灵师，好厉害啊你！难怪那远古吞天兽不惜离开吞天世界，也要将你吞噬。太好了，我那个臭哥哥有救了！伏魔仙儿变得欣喜若狂，不惜离开吞天世界，这是什么意思？难道远古吞天兽离开吞天世界会付出什么代价吗？可是楚风的关注点却在伏魔仙儿无意间所说的话上。当然了，可是要折寿的。伏魔仙儿说道。折寿？楚风若有所思，你怎么这么关心这件事？你该不会是想离开此地吧？伏魔仙儿问道。当然想，我的亲人朋友可都在外面呢。楚风说道。那简单，你要想出去，我可以帮你啊。伏魔仙儿说道。可以帮我？楚风的神色变得复杂起来。怎么那老婆婆说根本无法离开此地，可那老婆婆的孙女却又说可以帮自己离开呢？他们两个到底谁在骗自己？我奶奶是不是告诉你，只要进入这吞天世界就出不去了？伏魔仙儿问道。楚风点了点头。我奶奶在骗你，其实是有办法可以出去的，只是这个办法很危险，需要通过远古吞天兽才可以。我自己的话也是很难帮你离开，但是有我哥哥帮助的话，就多半可以帮到你。伏魔仙儿说道。不知可否说一下具体方法？楚风问道。方法就是要进入远古吞天兽的领地内，火焰悬崖之中，但是在那火焰悬崖之内，我们伏魔一族的伏魔咒对那远古吞天兽也没有用处，
这就为何我奶奶告诉你没有办法出去的原因，因为是真的很危险，面对全部实力的远古吞天兽，说是百死一生也不为过。但我哥哥胆子很大，并且他也一直想要离开这吞天世界，所以研究多年，很有心的。你若想出去，他一定会帮你的，不过前提是必须先将他救出来。伏魔仙儿说道。而听到这里，楚风也是明白了，其实与他想的差不多，离开的方法是有的，但是需要通过远古吞天兽。但楚风没有想到的是，在那火焰悬崖内，连伏魔一族对远古吞天兽的克制都将失去作用。想一想，那远古吞天兽的强大，若是没有了克制，要如何面对那样的家伙？这也就难怪那位老婆婆会那样坚定地说没有离开的方法了。其实就像这伏魔仙儿说的一样，那老婆婆没有恶意，只是不希望他们冒险。但若是担心的话，楚风又有想不通的事情，为何明知自己的孙子有危险，那老婆婆却又见死不救呢？你哥哥与那幽冥冰殿是怎么产生过节的？还有之前你奶奶说的封印领地又是怎么回事？楚风好奇地问道。他要救人，也要知道大概经过。至于封印领地，楚风则是单纯的出于好奇，而那伏魔仙儿倒也没有隐瞒，与楚风讲述了起来。封印领地就是他们伏魔一族还有远古吞天兽所生活的区域。如果说吞天世界是与世隔绝的，那么在这吞天世界内，封印领地也同样是与世隔绝的。这个世界虽然依旧叫做吞天世界，并且几乎吞天世界的每一个人都知道远古吞天兽，甚至许多人奉远古吞天兽为神明，可是那些人却都以为远古吞天兽已经灭亡了。整个吞天世界的人，除了伏魔一族外，几乎都不知道远古吞天兽还存在着。之所以如此，就是因为这封印领地是与世隔绝的，外人根本就进不来，也不知道这里的存在。至于那幽冥冰殿，是当今吞天世界的统治者，只不过那是一个惨无人道的统治者。幽冥冰殿将这吞天世界变成了一个人间炼狱。幽冥冰殿所修炼的玄功，乃是一种极为狠辣的玄功，需要用修武者的灵魂进行修炼，这一点和远古吞天兽很像，所以幽冥冰殿是远古吞天兽为神，就连幽冥冰殿的图腾都是按照远古吞天兽制作的，只是他们可比远古吞天兽残忍多了。每年死在幽冥冰殿手中的人都达到几千万之多，各方势力每年都需要向幽冥冰殿缴纳贡品，只不过这贡品却是活生生的人，所以你哥哥是看不下去幽冥冰殿的恶行，才对他们出手的。楚风问道。算是吧，主要是眼睁睁的看着一个小女孩被幽冥冰殿的人抓走了，我哥实在是看不下去了，所以才想救那个小女孩。只是谁成想，那小女孩没救出来，反而把自己搭进去了。那小女孩如今已经被抓到了幽冥冰殿的主殿之中，定是在劫难逃了。可怜的小鱼儿。伏魔仙儿摇头的同时，一脸的惋惜。可是楚风却像是触动了某根神经一样，忽然变得激动起来。小鱼儿，你说的小鱼儿是谁？楚风问话的时候，就连语气都变得激动起来。小鱼儿，就是我说的，我哥哥想救的那个小女孩啊！你这么激动干嘛？难道你认识她？见楚风竟如此激动，那伏魔仙儿眨巴着大眼睛，一脸惊奇地看着楚风。你说的那个小鱼儿，你可见过？她是什么样的小女孩？楚风再度问道。当然见过，是一个天赋惊艳的小女孩，她的身世很神秘，没人知道她来自哪里，也没人知道她父母是谁，并且那个小丫头特别喜欢待在水里，游泳特别快，比水中妖物的速度都要快得多。虽然年龄很小，但长得却非常好看。说起来，我也很喜欢小鱼儿那丫头，只是可惜她现在的情况，我也是有心无力了。伏魔仙儿感叹道。可是听到这里，楚风整个人就像是遭到了雷击一般，愣住了。过了好一会之后，楚风的神色才有所缓和。忽然，楚风释放出结界之力，将伏魔仙儿包裹起来，为我引路。话罢，楚风的速度忽然变得极快。之前是伏魔仙儿带着楚风前行，但此刻却是楚风带着伏魔仙儿前行。楚风同时施展出了九龙圣袍、血脉之力以及龙变一众等所有提升结界之术的力量，以最快的速度向那幽冥冰殿赶去。你这家伙怎么这么厉害啊？看来我还是低估你了。当楚风突然展现出实力，显然让伏魔仙儿吓了一跳，但很快他又小脸一变，你该不会真的认识小鱼儿吧？伏魔仙儿非常震惊地看着楚风，我认识一个人，也叫小鱼儿，若按你所说，很可能是同一个人。楚风说道。不会吧，天下间会有这妖巧的事？伏魔仙儿却并不太相信。总之我一定要去看一看。楚风说道。就算是同一个人，你也救不出来的。之前还有机会，但是当我哥哥失败后，如今那小鱼儿已经被抓到了幽冥冰殿的主殿之中关押，那里全部都是至尊巅峰的强者守护。因为小鱼儿是幽冥冰殿殿主想要拿来修炼的人，幽冥冰殿殿主可是5尊境强者，除非你能和5尊境强者抗衡，否则以你这个实力，莫说救他，就连靠近他都是休想。伏魔仙儿说道。楚风没有说话，而是继续赶路，但赶路的同时，却也不由将手摸向了胸前。楚风的脖子上一直挂着一个吊坠，而那吊坠正好垂落于胸口，藏在衣服之内。这个吊坠其实非常的简陋，是由一根麻绳捆绑着一块小石头编制而成的吊坠，但这是小鱼儿送给楚风的。小鱼儿乃是当初楚风在东方海域所遇到的小女孩，虽然相处时间很短，但却给楚风留下了极深的印象。楚风后来也查找过小鱼儿的消息，只是莫说东方海域，就是整个祖武下界都没有她的消息。楚风后来觉得小鱼儿应该是离开了祖武下界，至于去了哪里，便不得而知了。本以为那一别便是最后一面，此生再难相见，不成想小鱼儿竟然在这里出现了。虽然也有可能不是一个人，只是巧合，但天下间真的会有这样巧合的事吗？不管怎样，
楚风都要去一探究竟。假如那真的是楚风所认识的小鱼儿，无论如何，楚风都要将他解救出来，哪怕面对5尊境高手，楚风也要想尽办法。楚风他为了尽快解救出小鱼儿，已经施展出了全力，以最快的速度前行。而在伏魔仙儿的指路下，楚风也是很快来到了这封印领地的边界处。那是一重封锁天地的结界，只要穿过那结界，就能离开封印领地。只不过这种结界却并不简单，大部分结界不管多么强横，都是一重墙壁一般，不管用何方法，但只要穿过那道墙壁，就能穿过结界。可是这重结界却没有这么简单。进入结界之后，楚风就像是进入了一个混沌的世界。这个世界不仅极大，楚风的精神力以及视力都受到了严重的干扰，并且此地狂风大作，烟雾弥漫，更是难以辨别方向。这里根本就是一个迷宫，不仅可以迷惑外人，就连封印领地内的人也同样会被迷惑。幸亏有伏魔仙指引，否则若只靠楚风自己的话，想要穿过这结界，顺利的走到外面，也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当然，伏魔仙能够为楚风指引，并不是因为他对这迷宫比楚风更加了解，而是他手中有着一道特殊的罗盘，是那罗盘在为其指引。这罗盘你是哪里弄的？楚风好奇地问道。我奶奶给我的，我哥哥那里也有一个。伏魔仙说道。你奶奶不是不希望你和你哥出去，为何又给你们这个可以离开封印领地的罗盘呢？楚风很是不解地问道。我奶奶也不是那么反对我和我哥出去，他其实口是心非，他也希望我和我哥出去见见世面，只是他不喜欢我们惹祸罢了。伏魔仙说道。忽然间，一阵古怪的声音自前方传来。不好，楚风，你快调转方向。听闻那个声音，伏魔仙赶忙说道。而其实还不待伏魔仙说，楚风就已经调转方向了。虽然因为这结界的原因，楚风的视线遭受封锁，无法看到那发出叫声的是什么东西，可只听这个声音，楚风就感觉到那来者绝非善类。可是楚风和伏魔仙刚刚调转身形，还未走远，那些东西便追了上来。回头观望，楚风已是能够看到那来者究竟是何物。那竟然是一大群马蜂，只不过是这些马蜂比寻常的马蜂要大上几十倍不止，每一只马蜂都有拳头大小，而此时在其身后的马蜂更是密密麻麻，足有成千上万，黑压压的向楚风和伏魔仙压迫而来。最可怕的是，这些马蜂速度极快，哪怕楚风已经施展出全力，可是这些马蜂还是在不断向楚风逼近。这是什么东西？楚风眼见不妙，便释放出结界之力，是想要对那些马蜂出手。别，千万别攻击他们，若是攻击，你会激怒他们，要是激怒了他们，我们必死无疑。不过还不待楚风出手，伏魔仙便开口劝道。那怎么办？楚风问道。咱们已经被盯上了，别跑了，停下别动，不然只会更惨。伏魔仙说道。现在就停。楚风问道。他能感觉到那些马蜂的厉害，若是现在停下，就等于任风宰割，显然不是明智之举。可这些马蜂的速度比楚风要快，这也就侧面说明他们的实力很可能要在楚风之上。按照伏魔仙所说，硬碰硬更非明智之举。事到如今，他也只能选择听伏魔仙的了。哪怕伏魔仙要他现在停下，他也会立刻停下。毕竟对于这里，伏魔仙比楚风要了解得多。停！现在，立刻，马上，快停下！停下后就蹲下来，不要动，双手抱头，一动别动。伏魔仙大声喊道。见此情形，楚风也不怠慢，赶忙停了下来，并且按照伏魔仙所说，双手抱头，蹲了下来。而就在下一刻，那一大群马蜂便向楚风和伏魔仙冲了过来。他们将楚风和伏魔仙团团包围，快速的从他们二人身上掠过。楚风能够清晰的看到这些马蜂的模样，它们通体漆黑，就连翅膀都是黑色，有着尖锐的牙齿，那牙齿极为锋利，甚至闪烁着微光。虽说这群马蜂獠牙外露，看上去极为凶狠，但这群马蜂竟真的没有对楚风进行攻击。他们明明是追击我们而来，为何我们停下来反而不攻击我们？楚风很是不解，但却也不敢惊扰这些马蜂，于是以暗中传音的方式对伏魔仙询问道。这是西域鬼蜂，据说乃是远古时期之物，它们极为霸道，战力极强，结界之术都无法阻拦它们，并且越战越强。它们平时也许只有4品至尊或者5品至尊的战力，但你若攻击它们，它们会战力大增，甚至可能达到至尊巅峰。不过若是遇到它们，只要乖乖不动，双手抱头，它们一般情况下就不会攻击了。伏魔仙说道。也就是说，咱们现在做的动作等于是认输臣服，所以他们会放过咱们？楚风问道。差不多吧，伏魔仙说道。那你刚刚直接叫我停下来不就好了，为何还要我跑？楚风问道。毕竟这是大名鼎鼎的西域鬼蜂，是非常危险的，若是能逃，当然还是要逃，除非逃不掉了，才能像现在这般啊。伏魔仙说道。那倒也是。楚风竟找不到反驳的理由，而这群西域鬼蜂围绕着楚风和伏魔仙盘旋了好久，才转身离去，总算躲过一劫。当西域鬼蜂离去之后，楚风竟已是满头大汗，就像伏魔仙说的，就算知道这些东西可能不会攻击自己，可毕竟他们太危险了，被他们团团包围，说不害怕那是假的。万一他们其中哪只想要尝尝楚风的味道，突然就咬了楚风一口呢？若只是咬一口也就算了，万一他们亮出风针扎了楚风一下，天知道会是什么样的后果。楚风！忽然伏魔仙抓住了楚风，楚风看向伏魔仙，发现此时的伏魔仙变得格外迷人。伏魔仙的脸蛋不用多说，这可是倾国倾城的容颜，但此时那原本白皙的脸蛋上竟出现了一抹红色，脸蛋变得像红苹果一样，就连清澈的眼眸都变得迷离起来，显得是如此的诱人。你这是怎么了？楚风凝声问道。他意识到伏魔仙的变化很不对劲，该死的，我被西域鬼蜂咬了。伏魔仙说话间撸起了自己的袖子，
果然在他的胳膊上有着一道被咬伤的痕迹，而那里已经变成了黑色。这西域鬼风有剧毒，我帮你看看。眼见不妙，楚风赶忙抓住伏魔仙儿的手腕，为其诊治。而这一诊治不要紧，楚风惊愕地发现，那毒素极为霸道，竟已进入伏魔仙儿的灵魂。此时，楚风暗叫不好，界灵师的经验告诉他，这毒太过厉害，就连他也是解不了。伏魔仙儿他怕是要小命不保。楚风公子，只有你能帮我了。伏魔仙儿对楚风说话的时候，一双水汪汪的大眼睛也是看着楚风，那种目光非常的惹人怜爱，让人心疼。仙儿姑娘，你放心，我会尽力帮你医治。你先将这颗丹药服下。楚风取出一颗解毒丹药，递给了伏魔仙儿。虽说这颗解毒丹不能接触伏魔仙儿体内的毒，但却能够减缓那毒素的蔓延。就算没有办法，楚风也要想尽办法。总之不能见死不救。楚风公子，没用的，这些帮不到我，只有你能帮我。伏魔仙儿说话间，竟羞涩地低下了头。他这个举动让楚风误以为他是害怕死亡，于是楚风便想要安慰一下他，可是还不待楚风开口，伏魔仙儿便娇躯一纵，他竟突然扑到了楚风怀里。仙儿姑娘，你这是做什么？突如其来的一幕让楚风有些不知所措，慌乱之下，楚风不仅将伏魔仙儿从自己怀中推开，楚风更是赶忙向后退去，躲闪开来，而再度看向伏魔仙儿。楚风内心越发不解，伏魔仙儿明明中毒，可却表面上看并没有中毒的迹象，反而红光满面，那个模样竟越发的更有女人的味道了。最重要的是，伏魔仙儿这个举动怎么如此怪异？该不会是那毒素所致吧？而此时，伏魔仙儿则是一脸惊讶地看着楚风，愣了一下之后，他才开口：“楚风公子，你不要误会，我伏魔仙儿不是随便的人，而是我中了这个毒，没有办法。那西域鬼风的毒分两种，风针上的毒必死无疑，无药可医，但若是被咬到，还是有办法医治的。只是这个医治方法是必须在毒发之前行男女之事，否则我就会毒发身亡。现在这里只有你我二人，我若要解毒，只能找你了。”伏魔仙儿对楚风说道：“居然是这样的毒！”楚风非常吃惊，这种毒楚风还是知道的，甚至见识过，只是这种毒一般是人为制成，真是没有想到竟然有物种天生携带这种毒素，这他还是第一次听闻。楚风公子，难道你要见死不救，还是你觉得我配不上你？伏魔仙儿睁大的眼眸之中充满了难以置信，他显然没有料到楚风会出现如此抗拒的反应。不是的，仙儿姑娘，你如此优秀，怎会配不上我？只是行男女之事，必须是夫妻才行。楚风说道。那我愿与你结为夫妻。伏魔仙儿说道。可是楚风此话没有说完，有些为难。可是什么？伏魔仙儿追问道。仙儿姑娘，恕我不敬，虽然你美若天仙，但我并不喜欢你，自然没办法对你做那种事。楚风说道。听闻此话，伏魔仙儿显然有些生气，毕竟她这等女子向来是大群男人缠着的，并且还都是非常优秀的男人，但那些男人再优秀，她都未曾搭理，如今主动投怀送抱，对方还如此不情愿，这叫她高高在上的自尊心受到了极大的挫折。但是就算再生气，她此时却也没有办法，毕竟事关生死啊！楚风公子，事关生死，你就算不负责，我也不会怪你。今日之事，我可以保密，不对任何人提起，只要你也保密，不就行了？伏魔仙儿红着脸说道。仙儿姑娘，难道除此之外，真的别无他法了吗？楚风仍是非常为难。楚风，你眼见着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楚风竟然还是如此抗拒，这把伏魔仙儿气得直跳脚。只是拗不过楚风的他，还是开口了。方法倒是有，只是太过危险。什么方法？你说。楚风赶忙问道。其实解毒的方法有两种，第一种就是刚刚我说的，而第二种就是前往西域鬼风的蜂巢，寻找到蜂毒根源，通过根源也许能够做出解药。只是这个方法太过危险了，若是西域鬼风不在蜂巢之内也就罢了，若在蜂巢之内，那根本就无法取出蜂毒，而是去送死。伏魔仙儿说道。总要试一试。仙儿姑娘，可知蜂巢在哪？楚风问道。通过这个罗盘倒是可以找到。伏魔仙儿拿着手中的罗盘说道。随后楚风与伏魔仙儿便通过这个罗盘找到了西域鬼风的蜂巢，而颇为幸运的是，那偌大的蜂巢之内连一只西域鬼风都没有。楚风顺利地找到了蜂毒，并且通过蜂毒很快便做出了解药。当伏魔仙儿服下解药之后，体内的毒素也是快速解除。解毒之后，楚风和伏魔仙儿便继续赶路，而通过那罗盘的指引，他们也终于穿过那结界，离开了封印岭的。只是穿过结界之后，楚风回头观望，却根本看不到那结界了，就连周遭的景象也完全变成了另外一番天地。哪怕楚风用天眼观察，也根本寻不到那道结界。若不是从那封印岭的出来，楚风甚至会怀疑那封印岭的根本就不存在。仙儿姑娘，我们要如何回到封印岭地之内？楚风问道。自有办法。伏魔仙儿说道。那姑娘带路吧。楚风此话说完，伏魔仙儿便为楚风指引。但楚风发现了一个问题，伏魔仙儿虽然一直为楚风引路，可之前还非常热情的他，却突然变得冷漠，就连指路都是用手指明方向，而不与楚风开口。可是之前的伏魔仙儿却是非常热情的，这个变化还是从楚风为他解毒开始的。楚风又不是傻子，当然知道伏魔仙儿为何会这般。仙儿姑娘，我也是为你好，你就不要生气了。现在毒都已经解了，你又保全了身子，没有被我占到便宜，这难道不是好事吗？楚风笑嘻嘻说道。给你占便宜你都不占，我能不生气吗？难道你和我奶奶是同一种审美？在你眼里我也是丑八怪不成？猛然间伏魔仙儿爆发了，之前还非常温柔的他，此时竟对楚风大吼起来，尤其是那双眼睛恨不得要吃人。天地良心，我的审美觉得没有问题。仙儿姑娘，你真的很美，说是天仙也不为过。楚风说道。那你为何还嫌弃我？伏魔仙儿问道。不是嫌弃你，而是感觉这种东西
我也解释不清楚，我总不能不喜欢你，却对你做那种事吧？那也太不负责任了。我楚风不是那种人。楚风说道。你还是闭嘴吧你！要不是要靠你救我哥，我真想一巴掌拍死你，气死我了。伏魔仙说话的时候，不仅气鼓鼓的，就连小脸都变成了紫色。楚风看得出来，这伏魔仙是真的生气了，但这也怪不得楚风，毕竟是关明节。楚风一个男人怕什么？这可是占便宜的好事。楚风抗拒，的确是为伏魔仙考虑。仙儿姑娘，你还小，可能有些事你现在还不明白，但是日后你会明白的，总有一日你会明白我的良苦用心的。楚风无奈的叹息道：我呸！你别说话了，你赶快给我闭嘴，不然我现在就拍死你！伏魔仙气得怒吼开来，声音震荡如雷鸣炸响，方圆百万米都是听得清清楚楚。我错了，我闭嘴。见状，楚风也是赶忙闭嘴，不敢再招惹这伏魔仙了，否则这个丫头是真的会对自己动手的。但楚风却委屈极了，明明自己做的没错啊。接下来的路程中，除了伏魔仙对楚风的态度从热情转变为了冷漠后，倒是再没有其他麻烦，反而出奇的顺利。不仅顺利的来到了幽冥冰殿，并且还顺利的找到了伏魔仙的哥哥所被关押的位置。伏魔仙的哥哥因为解救小鱼儿失败，被幽冥冰殿的人关在了一座死牢。这座死牢其实乃是一座凶狠的大阵，被关在死牢这里面的人会一点一点的被炼化掉，既承受了痛苦，最后又能成为幽冥冰殿的修炼资源。值得一提的是，那座死牢守卫并不严密，以楚风的手段很容易的便混了进去。死牢外面有人把守，但死牢之内除了一座炼化大阵之外，并没有任何人把守。于是楚风也终于见到了伏魔仙的哥哥。伏魔仙的哥哥与伏魔仙一样，只说容貌，那都是人中龙凤级别的。简单的说，伏魔仙的哥哥长得极为俊俏，并且气质不凡，甚至身上还具备王者之气，只看外表都觉得此人不简单，日后必成大器。莫说修为，只是他的这个长相就能够迷倒不少女子。可要知道，修武者的世界实力为尊，女人们都喜欢强者，容貌对他们而言吸引力不大，除非是那种特别英俊的男子。而伏魔仙的哥哥显然就是这样的男子，能单靠外貌就迷住女子的男子。而这死牢之内关押着的人不少，但是此时大部分已经死去，化作了本源干枯的骨骸。死牢之内还活着的只有10几个人而已，他们都在承受死牢内阵法的折磨，且大部分已经失去了意识，但还是会发出凄惨的哀嚎。可是伏魔仙的哥哥却是一个例外，明明他也在死牢之内，明明阵法的力量也在缠绕着他，可是他却好像没事人一样，不仅坐在角落，居然在低头读书，并且他读书读的也是极为投入。伏魔仙轻声呼唤了好几声，他居然都没听到。这种情况下可把伏魔仙急坏了，毕竟就算死牢内无人把守，可是死牢外还是有人把守的，他不敢大声呼唤，怕惊动死牢外的人。而楚风也好奇，这伏魔仙的哥哥究竟是在看什么样的书，竟然如此入神。于是楚风运用天眼仔细观察，看过之后，楚风则是满脑门的黑线。那不是玄功武技，也不是修炼之法，那是一种民间读物。所谓民间读物分很多种，有强者故事，也有历史传记，总之大部分都是胡编乱造的东西。但伏魔仙他哥所阅读的这种却是最不堪入目的一种，那是一种少儿不宜的民间读物。但就算少儿不宜的民间读物，大多讲述的也是男女之间的感情。可伏魔仙他哥所阅读的好像是男人和男人之间的感情，并非兄弟情谊，而是类似男女的感情。这种读物楚风还是第一次看见，顿时鸡皮疙瘩掉了一地，浑身都很不自在。再看看伏魔仙他哥那英俊潇洒气质不凡的模样，楚风脑海中忽然想起了一个词汇：衣冠禽兽。怎么办？我哥又沉迷民间读物了，他每次都这样，看民间读物的时候都特别专心，除非大声叫他，否则他都听不见。伏魔仙对楚风小声说道：你是傻吗？不会暗中传音？楚风鄙夷地看了伏魔仙一眼。对哦。听闻此话，伏魔仙恍然大悟，随后伏魔仙也是照做，暗中传音。虽只有传音的人能够听到，可声音也有大小之分。伏魔仙绝对是听信了楚风的话，他应该是用了极大的声音去呼唤他的哥哥。于是原本用心读书的伏魔仙哥哥就像是受到了惊吓一般，竟然发出了一声惨叫：我的妹子，你总算来了。而伏魔仙他哥发现伏魔仙来了之后，顿时欣喜若狂，居然蹦蹦跳跳，像个孩子一样来到了死牢的边缘。咦，奶奶呢？奶奶没有来吗？但很快伏魔仙他哥的脸色又变得凝重起来，显然他知道伏魔仙一个人来是没有用的，伏魔仙没有解救他的能力。奶奶说你是咎由自取，他不会管你的。不过哥，你别担心，我找来了一个帮手，他也是龙纹级圣袍界灵师，他可以救你出去。伏魔仙指着身旁的楚风说道。他是谁？伏魔仙他哥打量了楚风一眼，目光中有着毫不掩饰的轻视与怀疑。他就是我和你说远古吞天兽肚子里的那个人。伏魔仙解释道。就是那个蠢货呀。伏魔仙他哥得知楚风的来历后，看向楚风的鄙夷之色更为浓郁。可就在此时，楚风掌心摊开，有一道光芒体漂浮而出，随后那光芒体落在死牢的墙壁之上，那墙壁便遭到腐蚀。很快一道出口在墙壁之上，而伏魔仙他哥赶忙尝试着从那出口走出。令他惊讶的是，他竟然就那样顺利的从死牢内走了出来。我去，不愧是被远古吞天兽吞噬的人，果然是天才中的天才啊！这位兄台，依我看，你的戒灵之术丝毫不比我奶奶弱啊！伏魔仙他哥立马变了嘴脸，就连看向楚风的目光都有了极大的变化。先前还轻蔑的他，此时眼中竟然闪烁起了小星星。这种爱慕的目光，楚风只在女子眼中看过，如今一个男人这样看自己，楚风感觉很不自在。这位兄台，我叫伏魔烧雨，
不知兄台如何称呼？伏魔少羽对楚风抱拳说道，这个态度和先前相比，真可谓天差的别。在下楚风，幸会少羽兄。楚风也是抱拳回礼，幸会幸会，楚风兄弟，这些人也都不容易，能否将他们一同救走？伏魔少羽指着死牢里面仍受阵法折磨的人说道，当然可以，只是少羽兄，你可知小鱼儿被关押在何处？楚风问道。他自从进入幽冥冰殿，就仔细观察，想要寻找小鱼儿的下落，只是此地阵法重重，严重影响了楚风的观察，他并未发现小鱼儿的下落。小鱼儿，当楚风提起小鱼儿，显然伏魔少羽很是意外，于是他看向了伏魔仙儿，是想要向伏魔仙儿寻求答案。哥，小鱼儿很可能是楚风认识的人，所以他想救小鱼儿。伏魔仙儿说道，竟然有这种事，不应该啊，小鱼儿是在这吞天世界长大的，楚风兄弟是外面的人，怎么会认识小鱼儿？伏魔少羽仍是感觉不太可能。少羽兄，你可知小鱼儿在哪？楚风追问道。知道倒是知道，只是楚风兄，你还是放弃吧。小鱼儿他被关押在幽冥冰殿的主殿之中，他现在很可能已经死了，就算没死，你也救不出来。你若执意前去，无异于是送死。伏魔少羽看着楚风说道，还请少羽兄告知。楚风抱拳说道，想不到你竟如此倔强。见楚风执意如此，伏魔少羽最终还是答应为楚风引路。不过在此之前，他却要先将死牢的人救出去才行，因为在他看来，解救小鱼儿是一件九死一生的事情，不想牵连其他人，所以解救之前要将这里的人先救出去。而在这过程中，楚风也是知道，其实伏魔少羽与小鱼儿也是前段时间刚刚相识的，伏魔少羽与小鱼儿也是朋友，也正因相识，伏魔少羽才无法眼睁睁地看着小鱼儿被幽冥冰殿的人抓走，当作修炼资源进行炼化，所以才出手解救。只是最终的结果却是解救失败，而他才被关在了死牢之中。按照伏魔少羽对于幽冥冰殿殿主的了解，若是这一次解救再度失败的话，恐怕进入死牢的机会都没有了。幽冥冰殿的殿主会直接将他们炼化掉。楚风本不希望伏魔少羽与他一同冒险，只是希望伏魔少羽告知他那关押小鱼儿的主殿在哪里即可。可谁曾想，伏魔少羽却非要与楚风同行。楚风若是拒绝，他便不为楚风引路。但是伏魔少羽他是要让伏魔仙儿走的，他不想连累伏魔仙儿，可是伏魔仙儿却也是执意要跟着。无奈之下，楚风三人最终还是同行。不过颇为顺利的是，在楚风的结界之术下，他们躲过了守卫的眼睛，顺利的进入了主殿之中。所谓主殿，虽然金碧辉煌，但其实也是一个巨大的牢房，只是这里关押的却是对于幽冥冰殿来说较为重要的人。但这里如今其实只关押了小鱼儿一个人而已。而进入主殿，看到那小鱼儿的一瞬间，楚风的心跳便为之加快起来。那小鱼儿背对着他们，躺在一座结界阵法之内，因为那结界阵法是透明的，如同水晶一般，所以对于那小鱼儿的身姿，楚风看得清清楚楚。尽管那小鱼儿是背对着楚风，看不到面容，可是那个姿态与他当初所认识的小鱼儿一模一样。转眼间，这么多年过去了，楚风无论是实力还是外貌都有了不小的变化，可是时间却好像没有在小鱼儿身上流淌过一样。那个小丫头并没有一丝的变化。一时之间，楚风脑海之中想起了当初的好多事情，只是这个小女孩的一个背影，就将楚风从现在带入了当年的记忆之中。大哥哥，你来了。小鱼儿察觉到了他们，于是赶忙转身，只是小鱼儿的目光却落在了伏魔少羽身上。他只是打量了楚风一眼，目光便从楚风身旁掠过了，反而一脸欣喜地看着伏魔少羽，眼中尽是兴奋。而此时，楚风脸上的兴奋之色顿时消散，背影如此之像。可是当这个小女孩转过身来的一刻，楚风便知道，这个小女孩并不是他所认识的那个小鱼儿，他还是认错了人。不是你认识的那个吗？一道声音响起，原来是伏魔仙儿。在楚风盯着那个小女孩的时候，伏魔仙儿却一直在盯着楚风，只是从楚风脸上的情绪变化，他便知道楚风应该是认错人了。不是，楚风摇了摇头，脸上有着不可掩饰的失落。虽然当初与小鱼儿接触的时间也是不久，可若是可以，楚风的确是非常想再见小鱼儿一面。本来以为这个愿望可以完成了，不曾想却是一场空，这让楚风觉得可能他这一生都再也见不到小鱼儿那个天真浪漫的小丫头了。人生就是如此，有些人出现的时间很短，但却可以在你的生命里留下浓重的一笔。而小鱼儿就是楚风生命中那样一个特殊的人，看来那个小女孩对你很重要。伏魔仙儿感叹道，话语之中竟然有着几分醋意，而楚风倒也没有隐瞒，而是点了点头，是很重要。你该不会是喜欢小女孩吧？难怪你对我没有兴趣，原来你这么变态，居然喜欢娃娃。忽然，伏魔仙儿一脸鄙夷地对楚风说道，什么啊，我是把那丫头当妹妹的好吧，她还是孩子，我怎么可能喜欢她？楚风一脑门子的黑线，下意识地便解释起来。而在此期间，伏魔少羽则是与那小女孩聊得火热。虽说这个小女孩不是小鱼儿，但她也是一个天真浪漫的小姑娘，明明被关押在此处，成为了他人修炼的资源，可她的脸上却没有一丝担忧，就好像没事人一样。但显然是她根本就没有意识到危险。此时，这个小女孩正在亲切地与伏魔少羽交谈着，他们二人的关系非常的亲密，倒是有些像小鱼儿和楚风的关系。楚风兄弟，这个小鱼儿不是你认识的那个吗？忽然，原本安抚小鱼儿的伏魔少羽将目光投向了楚风。不是。楚风摇了摇头，楚风兄弟，那你还愿意救他吗？伏魔少羽说这句话的时候，眼中满是祈求，他没有直说，但是他却非常希望楚风能够解救这个小女孩。看来少羽兄从一开始就没有放弃过解救她，你之前不想救，其实是想骗我和你妹妹离开，然后你自己再回来吧。楚风说道，他从伏魔少羽此时的情绪就看得出来，
在伏魔少羽心中，这个小女孩也是极为重要的。这样的感情流露，她不可能见死不救。本来是想着我奶奶来，让我奶奶救的，但是既然我奶奶没有来，我就不想连累其他人。不过我实力有限，这困住小鱼儿的阵法的确太难破解。若是楚风兄弟愿意帮忙，我伏魔少羽感激不尽。但毕竟此处太过危险，幽冥冰殿殿主随时可能进来，所以倘若楚风兄弟不愿意帮忙，我也绝不怪楚风兄弟。你，伏魔少羽说道，放心，能救。而楚风并非见死不救之人，事实上他之前没有直接出手，也是在观察那阵法，寻求破解的方式。此时楚风已经寻求到了破阵方式，于是便立刻出手开始布阵。只是那关押小女孩的阵法极为强横，乃是运用远古至宝的力量来维持的阵法，所以哪怕是楚风想要破阵，也需要一定时间。最终楚风花费足足1个时辰，才总算布置出一座大阵，并且这座大阵运转了足足2个时辰，才将那关押小女孩的阵法破解开来。当小女孩从那阵法内走出的时候，楚风能够看到，无论是伏魔少羽还是伏魔仙儿，都已被冷汗浸透。其实莫说是他们两个，就连楚风自己浑身上下也早已被冷汗浸透。足足3个时辰，幽冥冰殿的高手随时可能会进来，而因为此地特殊的原因，只要他们进来，楚风等人就一定会被发现，那也就多半代表着死亡的到来。这种提心吊胆也的确是一种煎熬。不过好在他们总算还是成功了。成功之后，楚风3人也不停留，而是赶忙带着小女孩离开这座主殿。可是刚刚离开这座主殿，便有一股强大的力量从天而降，那力量贯穿天地，封锁住了四面八方，如同一座死牢一般，将楚风等人困在了当中。与此同时，一道阴冷的声音也是在楚风等人耳边炸响：大胆狂徒，竟敢窃我之物，你们真是找死！听闻这个声音，楚风等人皆是心如死灰，他们恍然间明白，他们原来是上当了。足足3个时辰，他们虽成功破开了那阵法，但却并非没有被人发现。显然他们早就被人发现了，对方只是在等待着他们出来，再将他们抓住而已。那束缚住楚风等人的乃是威压，那威压远非至尊境可比，是比至尊境更为强横的武力。楚风若没有猜错，那应该就是5尊境的威压。在至尊境之内，能够抹杀楚风的人都数不胜数。5尊境若要是杀他们，完全就是一个念头，死定了。这是楚风此时心中的想法。放了我，你知道我们是谁吗？若敢动我们，我要你整个幽冥冰殿都一切赔命。可就在此时，竟有一声怒吼响起，竟然是伏魔少羽。看向伏魔少羽，楚风发现伏魔少羽此时也是一脸的惊慌，那颤抖的身躯更是能够看出他此时非常的害怕。正因为他害怕，楚风才感到意外，为何这种情况下他还能说出如此硬气的话？这不是找死吗？大胆狂徒，我之前已经饶你一次，你竟不知悔改，既然你执意想死，我就成全了你，受死！就在此时，那凶狠的声音再度响起。那声音响起的同时，楚风便感觉自己的周围有了极大的变化了一样，是杀意。杀意不是特别浓烈，可那杀意与对方强大的力量混合在一起，就形成了极为可怕的力量。明明周围的一切都没有任何变化，可是楚风却感觉自己好像落入了地狱之中。当那句受死响起的时候，楚风便觉得自己的性命定是要终结于此，他们几人都要死在此地。可突然之间，又有一道光芒从天而降，将楚风等人笼罩。那光芒体不仅将对方的威压挡住，更是将对方的杀意挡住。但同时，伴随着那光芒体而来的，还有一道身影和一道结界门。那道身影不是别人，正是伏魔少羽以及伏魔仙儿的奶奶，那位老婆婆。此时，那位老婆婆的身上也散发着与周围隔绝了一切的光芒体相同的光芒。楚风知道是这位老婆婆出手救了他们。奶奶，您终究还是来了，我就知道你舍不得我们死。看到老婆婆，伏魔仙儿高兴的一个箭步冲了过去，紧紧的将那位老婆婆抱住了。别耍贱，赶紧走！你们都给我滚回封印岭的，没我命令不许出来！老婆婆指着那道结界门说道。听闻此话，伏魔少羽也不犹豫，一手抓着小鱼儿，另一只手抓住楚风，便进入了那结界门之中。而伏魔仙儿也是紧跟其后的跑了进去。进入结界门后，楚风等人便进入了一个结界隧道之中。当穿过结界隧道之时，他们已经远离幽冥冰殿，就连幽冥冰殿的影子都看不见，已是身处于极为安全的地方。好厉害的结界阵法！楚风回头观望，看着那仍在蠕动的结界门，感叹不已。随后便看向伏魔仙儿问道：“你奶奶她的界灵之术到底是何境界？”因为那老婆婆的结界阵法较为隐秘，楚风也是看不出对方的界灵之术到底是何境界。但能够确定的是，那老婆婆的界灵之术定然远在自己之上。这个具体我们也不知道，我奶奶的实力我们其实也不清楚。伏魔仙儿说道。忽然之间，结界门一阵剧烈的颤动，紧接着楚风注意到那个将他们传送出来的结界门竟然关闭了。但那位老婆婆并未从那结界门走出来，该不会是有意外发生了吧？楚风很是担心。不会，我奶奶的话应该能够安然脱身，她断掉这个结界门可能是为我们着想。伏魔仙儿说道。别想这么多了，赶快离开这个是非之地吧。伏魔少羽也是说道。看他们两个都对那老婆婆信心满满，楚风也不再追问，毕竟若要说了解的话，他们两个对那老婆婆的了解肯定远在自己之上。随后楚风等人便赶忙动身，他们向封印领地赶去。毕竟现在来看，整个吞天世界最安全的地方还是那封印领的幽冥冰殿主殿之外。此时天上地下密密麻麻的身影整齐而立，足足数万大军将那主殿团团包围。那全部都是幽冥冰殿的人马，而其中为首的乃是一个身穿寒冰铠甲的老人。此人一脸横肉，
看上去就绝非等闲之辈，让人望而生畏。而他身上所散发的威压，更是连天地都为之战栗。他便是幽冥冰殿的殿主，一位5尊境的超级强者。幽冥冰殿能有如此地位，靠的都是他。在吞天世界内，他就是当之无愧的神，统治一切，掌管一切。这位向来面无表情，因为这个世界内的一切，他都运筹帷幄，很少有事情能够让他有所波动。可是此时，这位的幽冥冰殿殿主的眉头竟然微微皱起，一双苍老而凶狠的眼眸也是注视着主殿的方向。整个主殿原本被他运用威压封锁了起来，但是此时他已经收回了威压，可是却仍有一道贯彻天地的光芒体封锁着主殿。那光芒体极为耀眼，使得整个幽冥冰殿都变得格外明亮。但最重要的是，那光芒体能够挡下幽冥冰殿殿主的威压。其实刚刚幽冥冰殿殿主在遭到伏魔少羽的挑衅后，已是准备将楚风等人直接杀掉，正是这光芒体将他的攻势挡了下来，这才是幽冥冰殿殿主眉头紧皱的原因。这说明在这吞天世界内，已经有人能够与他抗衡，将有人撼动他的地位。来者何人？幽冥冰殿殿主凝声问道。他此话刚落，那光芒体突然变得更外明亮，紧接着那光芒体竟然扩散开来，耀眼的光芒刺得幽冥冰殿的众人睁不开双眼，并且那光芒扩散之际，还形成了极为强大的冲击力，以主殿为中心，向整个幽冥冰殿的四面八方蔓延而去。那冲击力太过强大，就连幽冥冰殿殿主也是被那冲击力所波及，向后倒退了数万米之后才稳住身形。当那冲击力过后，再度抬头观望，幽冥冰殿主的脸色已是大变。此时他的脸上可不只是眉头紧皱这么简单，在他的脸上竟布满恐惧。这位吞天世界内的王此时竟满面惊容，冷汗连连，吓得连呼吸都变得急促起来。之所以会如此，乃是因为那光芒体的变化。那光芒体已经不仅仅是束缚住了主殿那么简单，而是他们整个幽冥冰殿全部被那光芒体所覆盖，遮天蔽日的光芒看上去明明极为神圣，可在幽冥冰殿殿主的眼中，那刺眼的光芒此时却是如此的恐怖，因为那光芒带给他幽冥冰殿的乃是毁灭与死亡。此时幽冥冰殿内已是满地狼藉，所有建筑几乎全部被摧毁，而幽冥冰殿的亿万族人几乎全部倒在地上，整个幽冥冰殿都被哀嚎声所覆盖，鲜血洒满了大地。现在还活着的都是尊者境的高手，尊者境以下所有修武者无一例外已是全部死去，并且死去之人连具全尸都是没有，可谓惨不忍睹。可哪怕还活着的人也都并不乐观，就连至尊境的高手也都是身负重创。眼下整个幽冥冰殿唯一一个完好无损的，也就是这位幽冥冰殿殿主了。之所会有如此变化，全是因为那光芒体所致，是那光芒体摧毁了幽冥冰殿，抹杀了亿万生灵。再度看向主殿，发现主殿乃是完好无损，但幽冥冰殿殿主的目光却并没有停留在主殿之上，因为此时主殿外站着一位老妇人，而她正是伏魔少羽以及伏魔仙儿的奶奶。此时这位老婆婆与楚风见到的可谓完全不同，她的脸上不再是楚风所看到的慈祥与和善，她的脸上写着冷酷2字。最重要的是，她所散发出的威势舍我其谁，无可匹敌，那是藐视一切，压制一切的威势。在那等威势面前，就连幽冥冰殿殿主也是变得渺小不堪。倘若说之前这方天地的神乃是幽冥冰殿殿主，那么此刻这方天地的神已是换了人，这位老婆婆才是这方天地的神。在她面前，就连幽冥冰殿殿主都沦落为了凡人。你到底是何人？为何要对我幽冥冰殿下此毒手？难道是因为刚刚那些人？若是因为他们，那我向您道歉。我也不知道他们身后有您这样的强者撑腰，若是知晓，我根本都不敢抓他们，更是不敢伤害他们。幽冥冰殿殿主开口说道。他很想保持镇定，可是此时的他哪怕极力控制自己，可仍然是难以掩饰自己颤抖的声音。他们的确是你不该动的人，但就算没有他们，只要遇到了我，你幽冥冰殿就注定有此一劫。毕竟你们恶事做尽，乃是修武者中的败类，你们这样的败类本就不该活在这个世界上。老婆婆此话说完，在其眼眸之中忽然闪过一抹狠色，猛然间如鞭炮一般的响声在这幽冥冰殿四处传来，但那根本不是鞭炮，那爆炸开来的乃是幽冥冰殿的诸位强者。每伴随着一声闷响传来，都有一道血花绽放开来，也都有一道生命从这个世界消失。不过眨眼之间，幽冥冰殿内连哀嚎声都没有了，死了，全部都死了。除了幽冥冰殿殿主之外，幽冥冰殿亿万帮众全部死去。可要知道，那都是尊者境或尊者境以上的强者呀，就连至尊境的高手都是数不胜数。可是那些强者却在眨眼的功夫内全部化作了血水，而抹杀了亿万修武者的老婆婆竟然面无表情，苍老的脸上没有一丝波澜，就宛如她刚刚杀的根本不是人，而是蝼蚁一般。你到底是谁？我与你素不相识，你为何非要赶尽杀绝？武者世界本就是弱肉强食，难道你就不曾滥杀无辜吗？刚刚死在你手中的也有无辜之人，我已知错，难道就不能放我们一条生路？幽冥冰殿殿主的声音之中不仅满是痛苦和愤怒，竟然还带着哭腔。他非常的无力，也非常的无助。在刚刚之前，他还是统治吞天世界的王，可谁曾想突然间杀出这样一个煞星，不仅幽冥冰殿被毁，甚至就连他也是命在旦夕。突如其来的变故让他还有些不知所措，哪怕已经面临死亡。你说对了，武者世界的确弱肉强食，你能鱼肉比你们弱的人，我自然也能杀你们，更何况你们的命在我眼中连蝼蚁都是不如。老婆婆此话说完，砰的一声，那幽冥冰殿殿主的身躯竟也爆炸开来，死了。这位统治吞天世界多年的存在
就这样死去。而紧接着，老婆婆的身影竟也消失不见。虽然老婆婆走了，但那光芒体还笼罩着幽冥冰殿，耀眼的光芒引起了幽冥冰殿外许多人的注意。人们都用震惊与不安的目光盯着幽冥冰殿的方向。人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却能够感受得到那光芒的强横。那是一种他们无法破解，更是无法击溃的光芒，甚至他们不敢靠近那光芒。那光芒在他们眼中是如此神圣，甚至许多人心中都有着想要朝拜的冲动。那种直击灵魂的直觉告诉他们，那光芒不可亵渎，除非那光芒自动消散，否则他们怕是此生此世都无法穿透那光芒。更是不知道被那光芒所覆盖的幽冥冰殿内究竟发生了什么。经过一番赶路，楚风三人终于回到了封印岭的，而那个小女孩则是早与楚风三人分道扬镳了。那小女孩不仅与小鱼儿同名，就连性格也是很像，喜欢四处游荡，并且来历很是神秘。哪怕伏魔仙儿曾与邀请她到封印领地做客，但却被那小女孩拒绝了。而在返回封印领地的途中，伏魔少羽也是知道了楚风想要离开这吞天世界的想法，而伏魔少羽其实对于离开吞天世界也是计划已久。刚好此次他奶奶不在，所以他们回到封印领地之后，便直接前往了火焰悬崖。但是火焰悬崖之外，他们伏魔一族还可以用伏魔咒克制远古吞天兽，但火焰悬崖之内便是远古吞天兽真正的领地，在那里伏魔咒将失去作用，此行将极其危险。可就算再危险，楚风也必须一试，毕竟那是他离开这里的唯一方法。此时楚风三人就站在火焰悬崖的上方，看着那火焰升腾深不见底的悬崖。楚风三人的脸上都挂着复杂的情绪，那是紧张，那是激动，也是兴奋，同时也有期待。他们都知道那火焰悬崖是多么的危险，但他们却也都非常的期待。尤其是伏魔少羽，他脸上的期待之色比楚风还要浓郁。毕竟对于楚风而言，离开此地只是返回本属于他的世界，但是对于伏魔少羽而言，离开此地他将进入全新的世界，进入真正的浩瀚修武界。妹子，你回去吧。伏魔少羽对伏魔仙儿说道。哥，我改变主意了，我想和你一起出去。伏魔仙儿说道。你也要和我一起出去？可是你不是说你要留下来照顾奶奶吗？伏魔少羽很是吃惊的看着伏魔仙儿，因为在此之前他的妹妹可是一直坚持要留在这里，不想出去的。甚至伏魔少羽还劝过伏魔仙儿，要伏魔仙儿与他一同出去闯荡，可伏魔仙儿却执意留在这里。这也是为何关于离开此地，伏魔少羽更为了解的原因。毕竟每一次探索如何离开，都是伏魔少羽一个人。我想了想，奶奶现在身体健康，也不用我照顾，我还是和你们出去见见世面吧。等奶奶年龄大了，我再回来陪她便是。再者说了，你若是跑出去，我肯定挨骂。要是没有成功出去，被远古吞天兽吃掉，那我更要挨骂。反正都是要挨骂，我还不如和你们一起出去呢。伏魔仙儿说道。嘿，少扯这些没用的，依我看你是别有用心。伏魔少羽说话间看向了楚风一眼，而伏魔仙儿那绝美的小脸竟然突然变红了，低着头说道。才不是呢，人家就是想陪着你。哥，你不要胡说。说这话的时候，伏魔仙儿竟也看了楚风一眼，那目光是如此的说不清道不明。见此情形，楚风也是有些尴尬，这伏魔仙儿该不会真的喜欢上自己了吧？但是楚风对他无感啊。这伏魔仙儿若真是对自己动情的话，那绝对是一段孽缘，是一段注定没有结果的孽缘。不行，我要避免这种事情发生，我要明确的告诉伏魔仙儿，我和他是不可能的。楚风想到这里之后，就想表达点什么，是想要暗示伏魔仙儿，还是不要对他动情为好？可就在这时，那伏魔少羽竟然手臂一挥，抱住了楚风的肩膀，随后更是趾高气扬的对伏魔仙儿说道。妹子，楚风兄弟是我的人，我可是准备嫁给他的，你就不要胡思乱想了。听闻此话，楚风吓得脸都白了，赶忙从伏魔少羽的手臂中逃了出来。哈哈，楚风兄弟，我开玩笑的，看把你吓的。伏魔少羽哈哈大笑，而伏魔仙儿也是在一旁掩嘴偷笑。这个笑嘻嘻的模样，伏魔少羽的确像是在与楚风开玩笑，但是想到伏魔少羽喜欢阅读的奇怪读物，楚风总觉得这个家伙有些不正常，不由自主的对他就会有些抗拒。好了，别闹了，还是做正事吧。伏魔仙儿说道。随后楚风便开始布置阵法。虽然进入那火焰悬崖本就是冒险的行为，可是为了以防万一，还是需要做好万全之策才行。而楚风的隐藏阵法自然必不可少。布置好隐藏阵法之后，他们三人便进入了火焰悬崖。一路下前仍是小心翼翼。根据伏魔少羽的调查，想要离开这个世界有3个步骤。第一步，要在火焰悬崖底端找到一种特殊的火焰果实。其实这一步和第2步都相对简单，最难的乃是第2步。这第2步需要远古吞天兽身上的鳞片。想一想，在远古吞天兽的身上拔下鳞片是一件多么危险的事情。最关键的是，还必须要在火焰悬崖之内来拔下远古吞天兽的鳞片。若是在火焰悬崖之外，也是没用的。至于为何会有这样的要求，伏魔少羽也是有他的理解。他说，在火焰悬崖内的远古吞天兽实力较为完整，所以鳞片的力量也更强大。只有这样的鳞片才能够破开结界，带离他们离开这吞天世界。至于第3步就较为简单了，他们先将远古吞天兽的鳞片做成贴身铠甲，将自己包裹起来，然后再吞服火焰果实，进入远古传送阵，就可以离开此地。其实在此之前，伏魔少羽已经趁着远古吞天兽不在的时候，多次潜入火焰悬崖。他对火焰悬崖早就轻车熟路。当确定此时的远古吞天兽并不在火焰悬崖内后，他们也开始加快行动。在伏魔少羽的引路下，很快便找到了那所谓的火焰果实。那是一种外表酷似西红柿的果实。这所谓的火焰果实并没有真的燃烧起火焰，
只是果实表皮有着类似火焰的图案罢了。但看到那火焰果实的一刻，楚风就知道离开这个吞天世界，为何非要吞服这火焰果实了。楚风发现这果实之内竟然蕴含磅礴的结界之力，那结界之力已经汇集成了结界阵法。楚风猜测，若是将那果实吞服之后，那阵法将会在体内形成，不过时间应该是有限的，所以以防万一，他们将他们能够看到的火焰果实全部摘取了下来。而第二步，也就是最为关键的一步，也是最危险的一步，他们要躲在暗处，等待远古吞天兽从外面回来，然后趁着远古吞天兽休息的时候，从远古吞天兽的身上拔下鳞片，然后再逃走。为了快速逃跑，楚风在远古吞天兽栖身的地方布置了一道隐藏的传送阵法。有了这个传送阵法，只要拿到鳞片之后，他们就可以立刻通过传送阵逃离此地。当然，寻常的传送阵布置起来相对简单，但是隐藏力十足，能够瞒过远古吞天兽的传送门就费时费力。哪怕楚风这种级别的界灵师，也是耗费了足足10个时辰才将这座传送阵布置好，并且在这阵法之中还使用了诸多珍奇的材料。做完这些之后，他们就躲在了远处，静静的等待远古吞天兽归来。至于为何躲到远处，而不直接就躲在远古吞天兽的栖息之地，那是因为远古吞天兽的完整实力实在太强，已经强大到无法估量的地步。就连伏魔少羽和伏魔仙儿曾多次用伏魔咒压制过远古吞天兽的兄妹二人，都无法确定远古吞天兽的完整实力到底有多强大。总之，按照他们奶奶所说，拥有完整实力的远古吞天兽绝对不可战胜。这也是为何他们的奶奶坚持说没有办法可以离开这吞天世界的原因，其实就是不想他们挑战这火焰悬崖内的远古吞天兽。所以楚风他们害怕远古吞天兽随便挥翅膀就能将他们吹得飞灰烟灭。为了以防万一，自然躲远一点较为妥当。妹子，要不你先出去吧，我和楚风兄弟蹲守在此处，拿到鳞片，我们再去找你会合。等待之际，伏魔少羽对其妹妹劝道：“不要死一起死，我要和你们一起。”然而伏魔仙儿却是极为倔强，表示一定要留在此地。你这丫头怎么这么不听话呢？伏魔少羽有些生气了，看得出来，他平时玩闹归玩闹，但其实还是很担心自己这个妹妹的。他并不希望自己的妹妹与自己一同冒此风险，怕什么？楚风不是已经布置了传送门吗？得手之后，咱们立刻逃走不就行了？伏魔仙儿却依旧不肯离去。别说话了。忽然，楚风颇为紧张地对二人说道。对于楚风如此紧张的表现，二人起初还没反应过来，可忽然间一声怒吼自外面传来，紧接着狂风大作，那狂风之强将这火焰悬崖内的火焰都吹得四处乱窜，似是想要逃离此地一般。那狂风越来越强，嘶吼声也是越发刺耳，甚至在那狂风与嘶吼之下，楚风三人感觉自己的肉身都要被撕毁，灵魂都要被震碎。于是伏魔少羽和伏魔仙儿也终于反应了过来，他们知道是远古吞天兽回来了。对于此等景象，楚风早有预料，毕竟他早就见识过远古吞天兽的强大。但令楚风意外的是，在伏魔少羽和伏魔仙儿的脸上竟然布满震惊和恐惧，尤其是伏魔仙儿更是被吓得小脸煞白。远古吞天兽完整的力量竟然如此可怕。伏魔仙儿以暗中声音的方式说道，他就连声音都在颤抖。这让楚风明白了一件事，伏魔仙儿以及伏魔少羽显然都未曾见识过远古吞天兽真正的力量。难不成远古吞天兽除了离开吞天世界，或者进入这火焰悬崖之内，就没有办法展现真正的实力了不成？应该是这个样子的，否则面对这样强大的远古吞天兽，伏魔仙儿恐怕连施展伏魔咒的机会都没有，就更别说从远古吞天兽的腹中救出自己了。妹子，你要是后悔了，现在退出还来得及。伏魔少羽对伏魔仙儿说道。伏魔仙儿有些犹豫了，不再像之前那样倔强，看得出来他是真的害怕了，是被远古吞天兽的威势所吓到了。而在这狂风舞动之下，终于一个庞然大物从天而降，落在了楚风了火焰悬崖之内。那正是从外面归来的远古吞天兽。远古吞天兽还是那样的威风凛凛，气势逼人。尽管楚风三人躲在暗处，可是看到这个庞然大物之后，心跳仍是难以自控地加快起来，紧张、不安、恐惧等情绪充斥他们的每一寸灵魂之中。面对这种能够轻而易举便抹杀他们的存在，说不害怕是假的。更何况他们是想要从远古吞天兽的身上拔下3道鳞片，从如此强大的存在身上拔下3道鳞片，简直就与寻常人在老虎的嘴上拔下胡须没有区别，甚至更加危险。若是能够快速逃脱也就罢了，若是不能，那绝对是必死无疑。这远古吞天兽怎么受了如此重的伤？可是很快，楚风三人又是神色一动，他们惊愕地发现远古吞天兽竟然负伤了，大片的鲜血不断自远古吞天兽那庞大的身躯之上流出，那血液不断流出，真的是在这火焰悬崖的底部汇集成了一条河流。不只是血流成河，就连其身上的鳞片也变得松动，可能是由于太过疼痛，远古吞天兽竟然落地之后竟不断的翻滚，就像人类疼痛的原地打滚一般。而在远古吞天兽的翻滚之下，从他的身上竟掉落了几道鳞片。远古吞天兽怎么会受如此重的伤？难道说是你们的奶奶做的？楚风看向了伏魔少羽和伏魔仙儿，毕竟整个吞天世界能够克制远古吞天兽的就只有伏魔少羽以及伏魔仙儿，还有那老婆婆3个人。眼下他们2个都在火焰悬崖之内，能够重创远古吞天兽的就只有那位老婆婆了，绝对不是我族的伏魔咒虽能克制远古吞天兽，但却无法重创远古吞天兽。我奶奶更是一直说远古吞天兽不可战胜，就更别说将远古吞天兽弄成这个模样了。该不会是远古吞天兽离开吞天世界遇到了修武高手，所以将他重创了吧？伏魔仙儿说道。
修武高手吗？难道圣光天河内会有此等高手？连远古吞天兽都不是他的对手。楚风若有所思，同时内心也被震撼到了。他不知道远古吞天兽到底是何等实力，但远古吞天兽给楚风的感觉，就如那位老婆婆所说一样，是不可战胜的存在。倘若圣光天河内真的有人能够重创远古吞天兽，那将拥有何等力量，又是何等修为？尽管早就知道，从整个圣光天河来看，他还非常弱小，可此时楚风却觉得他可能还是低估了圣光天河的力量。可能此时的他比自己之前预估的还要渺小得多。别想这么多了，这些鳞片都是他回到火焰悬崖之内才脱落下来的，我们刚好可以拿来用。天助我也，这可真是天助我也啊！连老天爷都希望我能够顺利离开此地。相比于好奇这远古吞天兽为何遭受如此重创的楚风和伏魔仙儿，伏魔少羽则是非常的兴奋，毕竟他一心只想离开这吞天世界，去外面看一看。而此时这机会就在眼前，他兴奋也是正常。一切就好像伏魔少羽所说的那样，似乎连老天爷都希望他们能够顺利离开。那远古吞天兽可能因为伤势太重，没过多久竟然昏睡了过去，而楚风三人则是趁机从地上捡取4道那远古吞天兽身上脱落的鳞片之后，便要通过传送阵逃离了火焰悬崖。只是临走之时，楚风却不由得回头看了一眼那浑身是伤的远古吞天兽，他的脑海中还在思考着，究竟是什么人重创了这个可怕的庞然大物。